宇龙560生物质颗粒机，功率132千瓦，实产1.5到2吨。宇龙850颗粒机，功率250千瓦，实产3到4吨。宇龙颗粒机生产出来的颗粒品相好，密实度高，产量高，设备运行稳定，可24小时连续生产，帮您降低生产成本，获得更高利润。金杯银杯不如客户的口碑，我们踏踏实实做产品，才获得了万千客户的认可。宇龙机械致力成为能源行业的领跑者，为客户创造最大价值。